阿妈，我们今天要穿新衣哦。又不会痛。阿妈，好舒服哎。干嘛坐着？阿妈。先讲，干嘛这样帅吗？阿妈。嗯。对了，这是旧的。好，那帮你换。哇，好帅啊！要跟大家拜个年。那先给你。好了，常过来拜年啊！常新年快乐！新的一年要看开一点哦，恭喜恭喜！你今年工作薪水多少？真的呀？有打算生小孩吗？嗯，柚子，你怎么长大就不叫人了？要有礼貌的叫啊！三角你怎么会3只手？是不是？你的尾巴怎么那么短？我小时候都有抱过你哦，小时候都是我抱你长大的哦。嗯。你交女朋友了吗？你什么时候要结婚？那你怎么不生小孩？那你最后几个问题啦，你怎么又胖了？对不起。过年还打人。